真是没想到，就这高低落差这么多的坡，司机也敢走，这是真不知道这水有多深呢。还是想去测一下这水有多深。但凡司机不对自己狠一点，怕都干不出这事儿来吧。然而上一个虽然狠，但还是没有这一位狠。风浪使得滚装船摇晃不停，但是这位司机却想挑战一下自己的底盘强度，最后管他3021，两眼一黑直接下来了。如果不出意外，那意外很快就会发生。这台挖机起码也是重40-50吨，但最后木头是没断，结果是履带打滑了。这就是所谓的一个敢开船，一个敢上船吧。双方或许都没搞清楚自己几斤几两，最后即便是这副状态了，却依旧没有退缩，只能是一个字：佩服。前面这位司机我知道你肯定不怕，但后面的司机真的怕从你边上过，这到底拉的是什么啊？这都还不停车，难道是怕停下来后就翻车吗？130吨我不知道能有多重，但能将一台梅赛德斯奔驰定在原地不动。